许姓廉，五洲同饮映华宴，广言普照辉煌宇，熬夜轻柔又九天，华夏正兴天锦绣，科研崛起写雄篇，骄人战绩惊中外，祖国繁荣吹梦圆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欢聚一堂，举行温习双届联欢会，在这和风细雨、花好月圆的金秋季节，大家载歌载舞，施展才华，庆祝我们伟大祖国建国74周年，对故乡亲人的思念，表达我们对美好生活的向往，对祖国的热爱。请允许我对大家致以最美好的祝福和最亲切的问候，祝我们祖国繁荣昌盛，祝大家健康长寿，阖家欢乐平安幸福，祝大家友谊地久天长，联欢会圆满成功，谢谢。